这个就是这么玩的。这是一款草莓假水，里面搭配了一小盒硬质泥。有3种玩法啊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玩假水的部分。很好起泡，很好捏。然后是硬质泥的部分，质感很好，容易塑形。它可以这样拉着玩，经过不断的拉伸，会有金属质感。第3种玩法是把它们混在一起，我们看看会有怎样的效果吧。我来混，我来混！哇，好像一颗大大的水煮蛋。声音好像更扎耳了。而且完全不沾手，越来越接近草莓的颜色。混合完，我们的草莓假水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呢？不好了，橡皮倒到假水里了，我要把它们挑出去。不用挑，不用挑，它们是混在一起玩的。这是一款可以捏的尖叫假水，声音很解压，捏起来有真实果肉质感，还能起大泡，玩捏捏。满满一大桶，可好玩了。给最大的海豚涂上颜色，找到隐藏的数字，按照数字大小进行连线。橘子妹，你在玩什么？我也要玩。我其实在学习呢。这些书里面全是数学启蒙的小游戏，里面有找不同、比大小，通过生动有趣的图片来引导我们学习知识，还能玩涂色呢，一点都不枯燥。4种难度，循序渐进。那我这么聪明，我要玩这个高阶。涂到了，涂到了。哇 ，beautiful！ Give me one！ 涂到了，涂到了。No no no！ blue blue blue！ 涂到了，涂到了。No no no！ blue blue blue！ 涂到了，涂到了。Blue the blue one！ 哎呀，这个顾客到底要什么呀？哇，西瓜哥，你什么时候养了一只小狗？你看清楚，这是个玩具。可是它为什么只听你的话？我让它动，它就不动。你轻抚它的头，它就会向前走；捏它的左耳，它就会学舌。你好，你好，小狗。你好，小狗。也太好玩了吧！捏它的右耳，它就会唱歌跳舞。能唱10首歌呢。它还会嘘嘘呢。哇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我也想要这样的乖乖狗。我要去上学啦！哈哈，我终于拿到西瓜哥这个磁力小钢珠玩具啦，真好玩！听说这个能写字，我来试一试。真的能写。听说这个还能画画，我也来试一试。我画的不错吧？我还听说这个能写数字。测试一下它的吸力。哇塞，一颗钢珠吸力就这么强！我再来玩一把解压模式。太好玩了，我要拿走！走到一半，发现我的磁力钢珠钥匙扣不见了，有人看见了吗？快拿走，快拿走！怎么了，橘子妹？这个节奏盒子也太吓人了，里面的这些人物形态我都没见过，我可不敢玩。这个是暗黑模式的节奏盒子。这个版本里还有正常模式和寄生模式，里面都是可以进行描摹的。普通版本的人物很可爱，不想玩描线还可以直接涂色。寄生模式里有一些新的人物形态，可以玩到一些平时很少见到的精灵样子。这个暗黑模式一般人可不敢玩。我可不敢玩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敢玩吗？
我要欺负库洛米，还要欺负美乐蒂。不行不行，不能欺负他们。他们就是这么用的。这两个都是解压文具盒，上面的图案是捏捏的材质，可以让我们尽情玩。而且是双层设计，自带刻表位置，容量很大，可以装很多东西，毫无压力。有专门固定笔的位置，各种粗细轻松满意。20厘米的尺寸也可以放在里面，还能继续放彩笔，各种小东西一个文具盒都搞定。那我要这个库洛米的，不，我要这个美乐蒂的。小伙伴们，大家说我该要哪个呢？捞鱼，继续捞鱼。西瓜哥，你看我捞了好多鱼。你这捞的也不对呀。这是一个钓鱼玩具，玩的时候我们要用鱼竿去触碰小鱼，然后把它放到对应颜色的盒子里。你会发现杯子上的数字和小鱼的数量是一致的。玩的过程中锻炼我们的颜色认知，精细动作，数字分类，都装好了，满满的成就感。而且这个鱼池还是一个收纳袋，玩完玩具可以直接收纳在里面，折叠起来就是一个小包包。这也太漂亮了，我还可以用它装文具呢。我有一盒卡皮巴拉，我也有一盒卡皮巴拉。我的卡皮巴拉可以戳，戳到了一只在睡觉的卡皮巴拉。我的卡皮巴拉也能戳，是个卡皮巴拉小发圈。我这里有12样好东西，里面是各式各样的卡皮巴拉。我的也能玩12次，里面是卡皮巴拉小用品。这次抽到了2个钥匙链，我还要抽。小摆件可真可爱呀！看看我还能抽到什么？都是小饰品。我再抽2个，这也太萌了吧！我也再抽2个，小夹子和小摆件。还剩5个格子，我要下次再戳。我也剩5个格子，我也下次再戳。这些就是今天我们抽到的全部东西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我们谁抽到的呢？1、2、3，开始！我先翻，我这里有，放到这儿。该我了，我这里也有，放到我的购物筐里。这是一个考验记忆力和专注力的游戏。玩的时候，我们要轮流翻桌上的卡牌，然后对照自己的购物清单，如果没有，就要放回去。因为卡牌都是扣着的，所以我们要努力记住每个卡牌的位置。我就记住了，这个我有。游戏最多可以4个人一起玩，除了这种标准的玩法，还可以把它当成一个过家家游戏，寻找购物清单上对应的物品。卡片都是加厚的硬纸板，边缘光滑，没有毛刺，图案精致，很清晰，而且有英文标识。1到4个人都能玩，小小一盒，收纳也很方便。喜欢玩益智玩具的可以冲哦。女儿做梦都想要的磁力安静书又出新款了，一共有5大主题，每一本里都安排了4大场景，2大张磁力贴，而且都是免剪裁的。早上起来先换上睡衣，然后到厕所拉个臭臭，别忘了冲干净哦。来到餐厅准备吃早餐，蛋糕真好吃啊！换上一件漂亮的衣服，准备和小伙伴出门玩喽！这么好玩的安静书，快给你家的小可爱安排上吧！把小煤球顺着管道运上来，然后经过筛选，落到收集区。小车，小车，互换小车！车来了，车来了！哎呀，不要这些车，还是我自己来吧。用这个夹子把这些小煤球运到车的后备箱里。小车开喽！把一部分小煤球放到这个篮子里，这个汽车把它运送到矿山上。一部分要装到小车里，可以运送到很远的地方。你骗人，这些小车根本不动，打开开关就可以动啦。哇，你这个玩具太好玩了！它还有多种玩法呢。这个小车是可以分开的，把它安装在矿山上，可以自动运煤。工程车可以灵活转动，抽拉自如，轨道行驶也特别丝滑，好玩吧？快点和我们一起来玩这个矿山大冒险吧！